有没有人对你说过这句话？你一点都不成熟。以前有人这么说我，我都想生气怼回去。长了30多年，腰也粗了，头也秃了，你跟我说不成熟，你是故意找茬是不是？其实我也知道，他们并不是要拿出身份证比比谁大，而我只是不愿意承认心智成熟不能用生理年龄来衡量的事实。现在想想，这或许也是一种不成熟的表现。那怎样才算心智成熟呢？今天咱们借《少有人走的路》这本书聊聊这个问题。起初看到书名的时候，我还以为又是迎合大众口味的鸡汤，但在深入了解之后，我被打脸了。这本心理学著作自1978年出版以来，被翻译成23种语言，在全世界发行。豆瓣9万多人也打出了8.4的高分。它的内容没有那么时髦，有些甚至可能会让你觉得不舒服，但我还是恳请大家耐心看完本期视频，因为它真的能让我们在心智成熟的旅程上有所收获。作者斯科特·派克是一位心理医生，20多年的职业生涯中，他治愈了上万名病人，但过程并不像结果那么美好。事实上，在大多数治疗过程中，他都经受着长期的困惑和沮丧，所以开篇第一句他就写下了 Life is difficult。 跟那些赞美生活的话比起来，这或许才是人间真实。生活不如意十之八九，不管我们接受与否，众生皆苦就是事实。但很多人不敢正视人生的苦难，特别是遇到挫折和困难的时候，就表现出了不成熟的一面。有的选择逃避，生活是一场战斗，我不打你就不能把我怎么样，考不上大学就不上，找不到工作就啃老。有的怨天尤人，我之前也是这样，总觉得命运不公，凭什么别人顺风顺水，我到哪儿都是逆水行舟。还有的用不好的方式来发泄，严重酗酒，沉迷游戏，甚至把消极情绪转移到家人朋友身上。仔细想想，这些心理防御机制就像是回到了小时候，比如做错了事儿，赶紧捂着双眼，看不到它就没发生。看见别的孩子吃冰淇淋，就跟大人发牢骚，大人不给买就开始撒泼，在地上打滚。所以派克觉得，心智成熟的前提就是不要用生活美好来欺骗自己，而是接受人生苦难重重这个事实。看上去好像有点丧，但这并不代表向人生妥协。相反，作者觉得人生是一个不断面对问题并解决问题的过程。问题的存在不是为了压垮我们，而是让我们更强大。就像学校刻意设计各种问题，让学生动脑子想办法去解决。唯一不同的是，学校里有老师，而生活中只能靠我们自己。接受之后要如何应对呢？作者提到一个词，自律。乍一看没什么新意，但作者所说的自律并不是早睡早起好好学习这么简单，而是主动要求自己以积极的态度去承受痛苦。它包括4个原则：延迟满足、承担责任、忠于事实、保持平衡。咱们一个个说。小时候大家应该都一样，想要什么东西那必须立刻马上得到。我从不相信父母说的明天再买，鉴于我每次的态度都很强硬，所以很多时候我都如愿以偿的得到了一顿毒打。长大了也没好到哪儿去，复习功课那是能拖就拖，组团开黑就一刻都不能等。做事情不是以重要程度来衡量，而是拿能不能获得快感来说事儿。作者提到一个案例，有位女士找到他，想要改掉工作拖延的毛病，结果发现问题的症结竟然是吃蛋糕的习惯。这位女士很喜欢吃蛋糕，确切的说是喜欢吃蛋糕上的奶油，所以她总是先吃奶油再吃蛋糕。上班也是一样，她总是先处理容易和喜欢做的事情，困难的就往后推。派克让她反过来试试，结果很快她就克服了拖延。你看，只是颠倒了一下顺序，甚至都不能算是一种新的方案，怎么就有立竿见影的效果呢？咱们可以这么理解，先易后难，每一件都比上一件难搞，等于是越来越痛苦，也就越来越想往后拖。反过来，先难后易，就是越做越轻松，处理问题的心态完全相反。另外，人的意志力并不是恒定不变的，跟肌肉力量一样是会被消耗的。先难后易能充分利用意志力，保证工作的质量和效率。很多人都没办法做到延迟满足，为了玩游戏经常熬夜，为了高配生活刷爆信用卡，为了当下快乐透着未来。他们不知道，这样不仅让痛苦在将来不断积累，也把心智成长的可能性淹没在无限的欲望中。我有一个表弟，初中毕业就辍学了，在社会上打拼了10几年，一直混得不好。他的父亲最常说的一句话就是，你自己当初不想上学能怪谁？表弟在聊这个问题的时候也总是告诉我，我爸不想让我上学，我现在只能这样。要说处理问题最快的方式，那一定是推给别人，但这样同样也是最坏的方式。孩子说不上学就不上学，作为父亲要承担教育失败的责任，而不是推到未成年的孩子身上。表弟进入社会没有混好，也不能把责任推给父亲，毕竟当初辍学是自己的决定。小时候我喜欢说这些话，是他先打我的，谁让你不提醒我，都怪你不帮忙，不关我的事儿。
长大了还是把他们挂在嘴边，千错万错都是别人的错，自己专注甩锅20年。心理学上有一种人格障碍叫人格失调症，就是缺少自主判断和承担责任的能力。你看是不是跟大多数人的症状一模一样？也刚好印证了作者的一个结论，几乎人人都有心理问题，只是程度不同而已。美国作家埃尔德里奇说过一句话，你不能解决问题，你就会成为问题。不管把责任推给谁，问题并不是消失了，而是短暂的寄存在别人的，时间越长问题越严重，最终会连本带利的还给你。所以承担责任甚至比第一条更重要，该来的迟早要来。人们以为推给别人就是躲过了责任，但其实只是躲过了心智成长的机会。人们认知这个世界的过程就像是在绘制一张地图，从小就开始了，哪儿有山哪儿有水，哪条路好走哪条道布满荆棘。小时候我们听大人的话，会以为夜里真的有老猫，说谎话真的会尿床。长大后发现黑夜只是天体运动的结果，说谎话也只是不好的行为而已。随着年龄的增长，地图会变得清晰准确，这也直接决定了我们对客观事实的了解程度。有些人一直在修改自己的地图，不管年龄多大，没有偏见和优越感，努力接受新的认知。还有些人还未成年就放下了画笔，他们以为自己的地图准确无误，不需要再修改。年轻的时候我也总是会有偏见，看到别人天天去图书馆，会觉得他们装；看到有人刚毕业就找到好工作，会认为是靠家里人。心理学上有个词叫退行，就是说成年人用小孩子那套方式来应对困境，缓解焦虑。现在想想，我的行为跟小孩子毫无二致。就像小时候我们总喜欢跟小伙伴们比谁的才是好的，他喜欢泰罗奥特曼，我喜欢赛文奥特曼，谁也不让谁能吵一节课，因为在我们心里自己坚持的才是事实。很多时候并不是人们看不到事实，而是不愿意承认事实，他们更愿意待在舒适区里，对不同的声音视而不见。心理学家凯斯桑斯坦提出了回音式效应的概念，我们在封闭的环境里，意见相近的声音不断重复，不管他们是真理还是谬论，我们都会信以为真。舒服是舒服了，但也封死了心智成长的道路。小时候家里条件不好，碰上哪天大人买水果了，我就像饿了半个月的狼一样，不吃完不罢休。有几次都吃到肚子疼，我还说他们买的水果不新鲜，后来他们买的次数就更少了。保持平衡就是要懂得取舍，建立一套富有弹性的约束机制。小时候贪吃贪玩，不顾后果的放纵自己是不平衡的。成年了迫于生活压力，只知道拼命工作，不给自己喘息的机会，也是不平衡的。精神分析学派的创始人弗洛伊德提到了人格结构的3个组成部分：本我、自我和超我。简单来说，本我代表着人类最原始的欲望，无视外界的道德规范，怎么爽怎么来。之所以人不会放纵自己，是因为有超我，它是人格中最美好的一面，道德高尚，追求完美。二者完全对立，但又能和谐共处，靠的就是自我。它就像是一个现实的和事佬，一方面调节本我，一方面受制于超我。心智成熟不是本我支配的原始冲动，也不是超我追求的完美圣人，而是在自我的调控下保持人格的平衡状态。书中提到，保持平衡意味着放弃，但放弃并不是最终目的，而是得到的必经过程。上面4个原则好像每一个都很痛苦，既要先苦后甜，又要承担责任，还要打破自己的认知和懂得取舍。不过看了作者下面提到的2个驱动力，你就会发现心智成熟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难。第一个驱动力，爱，也不是什么新的概念，不过作者所说的爱依然不是一般的爱，而是为了促进自己和他人的心智成熟，不断拓展自我界限，实现自我完善的一种意愿。根据定义，男女之间的爱情就不属于这种爱。首先，这只是动物的本能，并不是人类的专属。另外，派克甚至觉得这是心智的退化。虽然每对恋人都觉得他们的爱力量很强大，但本质上只是一种幻想，跟小时候幻想自己是超人一样。这也是为什么归于平淡之后，有些人会后悔，我真是瞎了眼，怎么会看上你？怎么理解作者所说的爱呢？其实就在字面上，促进心智成熟，而心智成熟就是上面提到的4个原则。也就是说，如果你对一个人或者一件事的爱，可以不在乎眼前的收获，可以让你产生责任感，愿意推翻自己，重建认知，又不至于丧失自我，那就是真爱无疑了。有一些科研工作者对真理的追求就是真爱。第2个驱动力，潜意识。潜意识就是无意识的、没有被察觉到的心理活动，听上去不靠谱，但人们95%的感知、记忆、决策都是潜意识承包的。大家应该有这样的经历，面对一个问题百思不得其解，但某一刻突然灵光一现，就有了答案。有时候需要我们做选择，跟着感觉走的决定竟然是最佳选择。虽然不好解释，但荣格的集体潜意识理论给出了暗示，就是说很多我们未知的智慧就像遗传基因一样，来自于全人类智慧的继承。既然是无意识的，我们怎么才能察觉到它们呢？
这里有3个工具：梦境、口误和杂念。举个例子，有个朋友第一次见未来丈母娘，人家给他端来一杯水，他来一句不抽不抽，尴尬的气氛瞬间更尴尬了。其实他想来一根缓解自己的紧张。杂念更好理解，比如工作了很长时间，你发现大脑思绪飘了，直觉在告诉你该休息了；打着打着游戏，觉得好像没意思了，直觉在告诉你该干点正事了。我们需要聆听潜意识的声音，让意识中对自己的认识更接近真实的自己。对潜意识认识的越多，意识就越成长，心智也就越成熟。到这里就是我对少有人走的路浅薄的总结。书中理论偏多，担心大家看不下去，我语速比较快，大家见谅啊。非常感谢耐心看到这里的小伙伴们，也希望10分钟的视频能带来一些不一样的收获。网上有个调侃，当你觉得人生已经很糟糕的时候，强忍着痛苦和泪水，努力熬过去，你会发现它真的可以更糟糕。但很多人依然可以活得充实和精彩，所以心智成熟并不难，因为爱和潜意识是刻在每个人骨子里的本能，只是还没有被我们充分唤醒。担心朋友过得太差，也不想他们过得太好，讨厌被别人双标，自己却也心存偏见。拥有之前强烈渴望，得到之后就索然无味。对外人总能共情，对亲人却尖酸刻薄。思想上踌躇满志，行动上混吃等死。这些看似水火不容的矛盾心理，却能够完美的共存于大部分人身上。被戳中的小伙伴可以弹幕1，让我知道我不是最矛盾的那个。今天咱们就聊聊这5种心理。没有哪个人希望自己的朋友过得不好，这毕竟有感情成分在里面。就比如说我，如果身边的朋友需要帮助，我都会尽力做点什么。真要是一点忙都帮不上，心里还会产生一些愧疚。大部分人应该都是这样。有句话是风送花香红满地，雨润春树碧连天，这是人性中的纯真和善良。但有时候人们心里确实会滋生一些不太好的念头，比如同学不及格，我会同情他，甚至会帮忙辅导功课。同学考了第1名，我心里又有点不是滋味。再比如朋友身处低谷，生活拮据，我会让他住自己家，帮他减轻压力。朋友混得比自己好了，又多少会有些失落。而且很多时候咱们明明知道这些想法不妥，还是控制不住自己陷入负面情绪中。这是什么原因呢？社会心理学有个词叫社会比较，就是人们在定义自己的能力、智力这些特征的时候，会跟其他人做比较，得出一个合乎己意但可能有偏差的结论。比如我1个月挣1万，不好客观判断挣得多还是少，但朋友1个月挣5000，我就会觉得自己还不错。反过来，如果他1个月挣2万，我又会觉得自己不行，心生嫉妒。这里有2个有趣的现象，一个是我们进行社会比较的时候，往往倾向于上行社会比较，就是喜欢跟比自己强的人比。一个班的学生考80分的不愿意跟不及格的比，这样体现不了自己的能力，他们更愿意跟考90分的比。初衷可能是好的，为了鞭策自己，但也可能产生负面影响，就是鞋跑丢了也追不上人家，产生自卑嫉妒的情绪。第2个是比较对象都是自己身边的人，就像很多父母喜欢说，你看你二大爷家的孩子怎么样，身边的人跟自己关联性高才有可比性。他们绝对不会说，你看人马云怎么样，马云再有钱跟咱没有关系，所以也不会产生不公平感。除了被负面情绪绑架，比较多了还容易内耗，所以还是少做比较。真需要激发行动力，可以用具体目标代替比较对象，比如你要1个月挣2万，而不是你要挣的比谁多。自己考试考得好，是因为自己又聪慧又努力；考得不好，就是没睡好、没吃饱，客观因素干扰。同学考得好，肯定是作弊外加狗屎运；考得不好，没有任何借口，就是因为他笨。领导给自己加薪了，那是自己能力使然；领导客观公允又慧眼识珠。领导给同事张三升职了，那肯定是张三使了手段；领导没有原则又双标下属。人们在评价一个人或一件事的时候，大多不会用客观统一的标准，而是从自身利益出发，对自己有利标准就相对宽松，对自己无利标准就变得非常苛刻。这又是为什么呢？其实人的认知方式有2种，一种是通过证据逻辑进行分析产生的分析型认知，得思考费脑子；另外一种是无意识的快速的直觉性认知。如果什么事儿都用分析型认知，理论上是好的，没有双标，没有偏见，但这样大脑受不了啊。咱们大脑每秒能处理的信息是50 bit 左右，而感觉系统每秒向大脑传递的信息多达1100万 bit。你看，这不是难为他吗？生产队的驴也不敢这么用。我们每天的感知、记忆、判断之所以看起来毫不费力，是因为绝大部分信息被直觉性认知承包了。它很快，快到你意识不到，但它也有软肋，
刻板、主观，偶尔还有些偏执。因为直觉性认知靠的是经验和记忆这些，他处理信息依据的不是合理性，而是对自己是否有利的倾向性。这样就好理解了。我们之所以讨厌别人双标，是因为他们的标准对我们不利。领导给张三加薪没给我加，我就相对少了。那家伙的观点跟我想的不一样，我就可能是错的。很多时候，我们判断别人是否双标和客观之前，就已经心存偏见了。二者表面矛盾，本质上都是为了维护自己的利益。我有个朋友久经情场，但每次的爱情保质期都很短。追人家的时候，那是变着法的殷勤讨好，得到之后立马有恃无恐，从舔狗变海王。还有一些人喜欢买东西，消费能力永远跟不上消费欲望，买之前不管得不得手，东西一定得到手，买到之后就开始后悔，甚至有些都懒得拆开。你可以说他们朝三暮四，喜新厌旧，但从心理学角度来看，这种矛盾心理并不是他们的本意，而是大脑中几种神经递质决定的。拥有之前是多巴胺负责，这个东西就是个奇葩，虽然只有20万分之一的脑细胞可以释放，但物以稀为贵，几乎每个人都对它趋之若鹜，因为它能让人们产生快感。另外它还非常矫情，必须在某种条件触发下才会释放，通俗说就是你得打赏它，它才会为你服务，所以也被誉为分子界的金卡戴珊。这个条件就是预期，你像新鲜的、美好的、未得到的人或事物，能让我们产生好奇心和期待感，也就能刺激多巴胺的释放。漂亮女生可以，普通女生就不行。新款手机可以，你手里的手机就不行。多巴胺带来的快感竟然让你产生想要拥有的欲望，不过在你得到之后，他就打完收工了，转而去寻求新刺激。你看，典型的渣男。他的工作交接给了内啡肽、血清素这些神经递质，可以统称为当下分子。跟多巴胺靠预期产生快感不同，他们给你带来的快乐来自于真实的感受。这个时候你会想，这个人或事物能不能符合预期，是不是自己真正喜欢的、需要的。这跟多巴胺是完全不同的信号通路和作用机制，所以得到前后的感觉也就完全不一样。很多时候我们在得到之前预期都偏高，但得到之后回归现实，二者的落差很大，所以有时候不仅会索然无味，甚至还有些讨厌，怎么看怎么不顺眼。以前我总是这样，朋友找我帮忙，我有求必应；父母让我教他们操作智能手机，1分钟不到我就不耐烦了。同事向我抱怨或者诉苦，我能说一大堆道理开导他；女朋友发2句牢骚，我立马来劲，针锋相对，毫不退让。总结一下，就是在外人和亲人面前完全是矛盾的两面派。对待外人那是通情达理，人畜无害，但跟最亲近的家人在一起，就变成了挑剔、刻薄、暴躁的无赖。有句话是，了解一个人的情商，就看他对待家人的态度。所以很多人并不是情商高，而是把真实的情绪隐藏起来，在自认为合适的场合释放出来。美国社会学家霍克希尔德提出了一个概念，叫情绪劳动，就涉及到人际互动，人们管理自己情绪所付出的精力。比如面对客户、同事、朋友，你表现出来的情绪不一定是真实感受。甲方不停地让你改方案，你能骂脏话吗？领导批评，同事抢功，你能掀桌子吗？你为了顾全大局，照顾他人，碍于面子，得把真实的情绪感受隐藏起来，戴着一个叫做情绪表达的面具行事。二者相差越大，你付出的精力就越多，也就越容易累。但情绪感受只是隐藏起来了，并不是消失了，它有时候会在一些特定的条件下释放出来，也就造成了成年人的崩溃，往往就在一瞬间的结果。不过更多时候，它会在你认为安全的、不需要伪装的场合释放出来，这个场合就是家。因为只有家人可以给你更多的包容和忍耐，你也不用担心在你发泄完之后会失去这个避风港。这样一来，坏情绪留给家人也就顺理成章了。长期如此，这种行为变成了习惯，也就造成了对外客气、对内戾气的矛盾心理。其实情绪发泄有很多种方式，看个电影、睡个觉、找个朋友聊个天都可以，没必要非得转一个家人。要知道，他们能包容你多大的脾气，就代表他们爱你有多深。好像有点煽情了，但确实是这么个道理。最后一种更像是矛盾的状态，就是大脑里什么都懂，要自律，要上进，也知道该做什么，该怎么做，但身体却很诚实，总是在做相反的事情。这就造成了一些有趣的现象。本来打算在家看书，结果上午刷综艺，下午打游戏，一整天就这么充实的度过了。计划周末早起跑步，结果睁开眼就到午饭点了。既然晚了，干脆明日再议，然后明天继续复制今天。收藏了一些干货文章，就觉得自己学到了，结果他们只是在收藏夹里吃灰，有时候甚至都忘了收藏过它们。你看，这种状态就像心电图一样，间歇性走动，持续性躺平。很多时候我们也自认为努力了，但结果不会骗人啊。人家拿奖学金，我不挂科都费劲；人家6块腹肌，我多走2步都头晕。
咱们上面提到认知型思维跟直觉性思维，骑象人和大象这本书里做了一个形象的比喻，认知型思维就像骑象人，直觉性思维就是大象。骑象人很理智，会要求大象前进或者停滞，但他力量跟大象没法比。换句话说，只有大象愿意的时候才会听骑象人的话，这个时候才是真正的知行合一。其他情况下，大象是怎么爽怎么来，骑象人要看书要健身，这些事儿不仅不爽还痛苦，他自然不愿意干。怎么才能让大象听话呢？咱们之前提到过行动力，这里分享几个小建议。一、设定具体的目标，要变有钱，要找到女朋友这种目标对行动没有任何作用，只有可量化可拆解的目标才能产生意义感，才能激发行动力。二、降低行动成本，长远的计划不仅偏差大，而且无形中也是一种压力。更好的办法是降低启动阻力，从1分钟可以完成的动作开始。健身每天就做3个俯卧撑，学英语每天就记2单词，没有压力，而且一旦开始你就不会立刻停止，超额完成的成就感也会强化行动力。3、设置奖赏机制，不掉装备不涨等级，你肯定不愿意打游戏，奖赏是做事的动力来源。看完一本书奖励自己吃个大餐，跑完5公里奖励自己刷会儿手机，这些奖赏带来的收获感会让你一直坚持下去。最后再啰嗦2句，其实聊这几种矛盾心理并不是评价好坏优劣，相反，我觉得这是大部分人的共性。几十年的心理学研究证明了一个观点，再牛的牛人也不可能保证绝对理性哪怕1个小时。那些牛人之所以牛，不是因为他们没有问题，而在于他们能够正确认识、理性对待自己的问题。我们先来看一个冰球队的故事。冰球对咱们来说可能比较陌生，但在加拿大它是非常受欢迎的。枫叶国每年也会动用大量资源来培养优秀的冰球选手。这么说吧，如果一个年轻人能够成为职业冰球运动员，并参加纪念杯比赛，就相当于在美国通过选秀进入了 NBA， 那可是光宗耀祖的事儿。加拿大培养冰球选手也比较严格，是通过一种叫做精英教育体制的方法，先从娃娃抓起，很多小孩还没上幼儿园就开始冰球启蒙了。小球员们先按照年龄分组，每个年龄组又按能力高低分成不同的级别，经过一系列的分类、评估、筛选，能力更强的孩子才能接受更高级别的训练。到了15、16岁，这些球队的佼佼者会被选入职业青年队，如果在职业青年队依然表现出色，就有资格参加纪念杯比赛，这就是金字塔的塔尖了。其实大部分体育项目都是这么挑选明日之星的，像欧洲培养足球选手、奥运会遴选运动员等等，甚至在音乐界挑选未来音乐家也是如此。因为精英教育体系可以很大程度的保证公平，就是说稀缺的资源不是靠金钱和关系就能得到的，得靠自己的实力。它抹去了家庭背景、社会关系这一因素，即便你出身寒门，只要有能力，球探还是会找到你。这么看的话，精英教育体系确实是公平合理的社会资源分配机制，英雄不问出处，谁有能力谁就能成功。但事实真的如此吗？有一天，加拿大心理学家罗杰·巴恩斯看了一场冰球比赛，2支队伍都是顶级职业青年队。比赛期间，他在队员花名册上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好奇心驱使下，他又调查了国家冰球联盟的球员信息。随着搜集的资料越来越多，巴恩斯得出了一个结论，决定能否成为顶级球员的重要因素是出生月份。起初我也觉得荒唐，他还不如说跟星座有关呢，这位心理学家该不会副业占卜师吧？不过继续往下看，我发现自己草率了。巴恩斯统计了众多精英球员的出生月份，发现大部分球员都集中在1到3月，这期间的球员数量是出生月份在10到12月球员数量的4倍。乍一看很诡异，其实原因很简单，加拿大冰球队按年龄分组的分界线是1月1日，比如2个小孩，一个是1月份的，另外一个是同年12月份的，他俩会分到同一个组竞争。问题就在这儿，他俩年龄相差了将近1岁，对咱们成年人来说，这个差距没有什么影响，但小孩子就不一样了，4岁跟5岁在生理成熟度上会有巨大的差异，年龄大的在速度、力量和协调性上都更有优势。你可能会想，这点差距随着年龄的增长就会被抹平，应该不是问题，但实际情况是差距只会越来越大，因为年龄大，表现就会更好，教练就会给他们更高级别的训练和更多的上场时间，他们的进步自然更快。到了10岁左右，教练会挑选一些孩子组成巡回赛小组，他们会拥有更优秀的教练和队友，差距就这样一点点被拉开。到了挑选职业青年队球员的时候，他们也就占尽了优势。你看，所谓的杰出和平庸只不过是经历了筛选、分组和区别训练3个步骤，而这些又只不过是因为最初那几个月的年龄差距。不光冰球，美国棒球的年龄分界线是7月31日，所以美国顶级棒球队中8月份的队员要多于其他月份。欧洲足球年龄分界线是9月1日，统计的球员中出生在9到10月的球员数量是6到8月的 2.1 倍。意大利作家马尔科姆·格拉达威尔把这个现象写在了《异类》这本书里，引起了不小的反响。想想也是，
如果一个12月份出生的冰球选手被淘汰了，他一定坚信是自己能力不如别人。单看了这本书，应该多少会有些愤愤不平。除了体育项目，这个现象还广泛存在于很多领域，而且影响深远。比如学校教育，像幼儿园、小学的入学年龄一般也会有限制，有些孩子没到年龄就得晚1年入学，家长会觉得孩子比别人晚了1年，输在了起跑线。但正是因为晚入学，让他们有了年龄优势，他们在心智成熟度和学习能力上都会表现得更好。有2位经济学家凯利·贝达德和伊丽莎白·杜伊，他们研究了学生的出生日期和考试成绩之间的关系后发现，在4年级的学生中，年龄大几个月的学生成绩比年龄小的成绩高4%到12%，这个差距在小学生中还是比较大的。要知道，有时候1分之差可能就决定了是去精英班还是普通班。而且教师家长并不会把这个差距归因于生理年龄，他们更多会认为这是学习能力和努力程度造成的。他们也会根据自己的判断，过早的给学生分成3、6、9等。心理学上有个罗森塔尔效应。1968年，罗伯特·罗森塔尔博士做了个实验，他假装给一所学校的学生进行智力测试，然后把一份名单给了老师，说名单上的孩子智商更高。8个月后再次测试时发现，名单上学生的成绩提升明显，老师也给了他们更好的评语。但其实这份名单只是随机抽取的学生，他们的智商跟其他学生并无二致。这个实验很好地证明了自证预言理论，就是说事情本身从一个错误的假设开始，但是人们相信这个判断，它影响了人们的信念和行为，最终导致错误的假设真的实现了。年龄稍大的孩子冰球天赋更好，智商更高，这些假设不一定是错误的，但也没有证据证明一定是正确的。除了年龄，其他一些因素可能也会造成先入为主的偏见，比如生理上的缺陷、孤僻的性格，甚至1、2次不理想的成绩、1、2次不良的表现，都可能引起错误的假设。小学的时候，班里一个同学经常上课睡觉，老师就批评他不好好学习，给他安排到最后一排。但后来我们才知道，他妈妈身体不好，爸爸工作回家晚，所以家里很多事儿都落在他身上，每天睡得晚才会在课堂上犯困。这些错误的假设就是造成差距的第一个原因。但最初细微的差距为什么会变成之后的云泥之别？咱们接着看第二个原因。新约马太福音里有一则寓言，小伙伴们应该听过，就是马太效应。一个国王给3个仆人每人1锭银子，让他们去做生意。一段时间后，张三赚了10锭银子，李四赚了5锭银子，王五怕丢，一直没拿出来。结果国王把王五的银子也赏给了张三，说凡是少的就连他仅有的也要夺过来，凡是多的就让他多多益善。教练觉得某些孩子更有天赋，会给他们更高强度的训练和更多的上场时间。教师觉得某些学生更聪明，会给他们更多的关注和指导，这样一来他们表现自然也会更好。反过来表现好了，父母会给予更多的重视和辅导，学校会安排更好的班级和教师，这是一个正强化过程。在不断的优势积累下，差距一点点被放大，最终演变成了杰出与平庸的区别。也许有人说，这些都是客观因素，自己主观上努力照样能成功，但那些毕竟是少数。对大部分孩子甚至成年人来说，负面评价和不被重视只会让他们怀疑自己，产生标签效应，这也是拉开差距的第3个原因。当一个人被别人不断地下某种结论时，会做出自我印象管理，就像商品贴上了标签，他的信念和行为就会潜移默化地向标签靠近，最终完全一致。比如一个孩子，别人一直说他笨，他就会产生负面的心理暗示，觉得自己真的笨，做不好学不好也不觉得有问题。大人虽说独立性强一些，但依然会受到影响，而且孩子可能还有父母的鼓励式教育。但步入社会，大家可以想一想，有多久没听过赞美的话了？有时候标签都不需要表现在语言上，当别人对你态度消极时，一个表情一个眼神就能说明一切。这种负面的心理暗示让你的自我认知从积极乐观变成了满满的挫败感。这3个心理学效应最终形成了不同的成长轨迹。虽说客观条件难以改变，但我们也能在心理上做一些调整，尽可能阻止差距的放大。这里有3个小建议。1. 重视最初的一点点优势，这个优势不一定非得是客观事实，也可以是自证预言的假设。大家有没有发现，上学的时候，如果你觉得你擅长哪一门课程，你就会学得更好。刚开始是不是真的擅长不重要，重要的是结果你真的擅长了。所以你没必要一定比别人多考几十分，一定比别人智商更高才算优势。一点点兴趣，一点点自信都可以成为优势。即便是错误的假设，自证预言也会给你的行为带来正向的影响，把假优势变成真优势，把小优势变成大优势。2. 积累优势，量变引起质变。大部分人做事只在乎短期价值，比如工作只关心薪水，哪儿给的高就去哪儿。也有一些人更关注长期收益，比如能力的增长，虽然不是明面上的，也不是立等可取的，但它能给你带来隐性增益。这种优势建立起来不是线性的，而是像复利一样指数性增长。我们可以通过短期价值和长期复利2个维度来判断事情的重要程度。高价值高复利，高薪有前景的工作，
高价值低福利，打游戏，高薪但没前景的工作；低价值高福利，阅读健身，低薪有前景的工作；低价值低福利，无所事事，漫无目的的刷手机。这样一来，我们就很清楚什么才是关键要务，时间应该放在哪些事情上，你就不会躺在舒适区里把那一锭银子收起来，而是变成5锭、10锭甚至更多，优势也就越来越大。3. 实施积极的自我暗示。标签效应能产生负面的心理暗示，同样也能产生正向的心理暗示。之前日本有一档节目揭露了一个害羞自卑的普通女孩，但50天后她的气质像换了一个人，眼睛明亮，笑容灿烂，也敢于展示自己。而这一切只是因为每天的夸奖，所以你完全可以给自己更多的鼓励和赞美。早上对着镜子告诉自己，我可以，我很棒，我很帅，我很漂亮。完成一件事儿不管大小，哪怕是早起1分钟都可以骄傲一下。放大对成功的感受，把积极的自我暗示落到生活的小细节中，一旦养成了习惯，你会发现自己变得乐观自信。杰出跟平庸从来不是一出生就有了质的差距，而是最初的一点点优势不断积累，一点点劣势不断放大引起的。优势和劣势来自纯粹的客观因素还是主观因素不好判断，但能够肯定的是，当我们自己选择放弃的那一刻，差距就真的出现了。